TensorFlow 框架核心与功能介绍哦。那我们在前面呢已经稍微介绍了一下有关这个人工智慧与深度学习的其他框架哦，所以我们在这个 session 里面呢，我们重点就把它放在 TensorFlow 的这个框架上面。好，那 TensorFlow 它是一个这个开放原始码的机器学习框架啦，它是由 Google 大脑的团队所开发跟维护。好。那其实 Google 大脑呢，它是从2012年呢就开始发展他们第一代的机器学习系统啊。为什么会去发展这个东西哦？因为我们知道这个 Google 它是做搜寻引擎起家的，好，然后后来呢，我们会第一个接触到它的这个运用产品啊，应该就是这个 Gmail 哦，这个收发邮件的这个工具哦。好，那除此之外啦，因为它在里面呢。有非常大量的资料需要下去做一些这个资料的分析啊，或者下去做处理啊，但是没有办法投入太多人力下去做这些，但是他希望有人工智慧或是用机器学习系统来去做这件事情。好，那他后来呢，就有成功的将这个机器学习的系统啊部署在 Google 的多项产品里面啊，包含了搜寻引擎啊，广告就是指广告投放的部分啦，好，然后呢，相簿的话，因为我们在相簿里面啊，目前可以去。虽然我们现在已经可以看到它的相簿有提供这个人脸识别分享，去问你说，这个人他所有的照片，然后就直接帮你全部调出来，然后问你说这个人的是谁哈，你可以把那个名字提上去。好，在这个之前呢，基本上它是帮你去做照片的分类啊，例如说它可能是风景照啊，或者是有一些人他会去拍一些实物的照片去做这样子的分类而已哈。好。那后面呢还有什么地图啦，或者是街景啊，或者是翻译哦，这翻译基本上其实是非常靠这个机器学习的系统来去做这个处理。因为如果说只是单纯的机器翻译啦，这自照自翻的话，基本上那个文字排列的语义这个会看得非常奇怪哦。好。TensorFlow 呢，它是 Google 大脑的第二代的机器学习系统啦。第一代它基本上虽然没有很成熟可是它已经可以运用在它自家的产品了。那第二代的这个机器学习系统，它就在2015年就直接把开放原始码开放到这个社群网站上面，所以呢，它就被迅速的受到这个开发者社群的这个广泛支持跟推崇了。好，那 TensorFlow 的运用领域呢，包含有哪些像我们这个目前看到有什么图像识别啦、语音识别、自然语言处理跟强化学习啊。那第一个啦。TensorFlow 在2015年刚推出的时候，大家就会去想说，它在图像识别上面的这个效果到底好不好？为什么大家会这样想？因为2014年刚推出什么东西？刚推出咖啡的效果真是一鸣惊人啊！所以呢，大家会想说，那 TensorFlow 在图像识别上面呢，它的效果有没有比咖啡还要好？这时候就会有人去想怎么去做这样子的事情啊？好，我们先看一下它图像识别呢TensorFlow 呢，它广泛运用在这个图像识别任务啦，包含物体识别人脸识别图像识别不过它基本上也包含那个人体这个骨架的动作的识别这个是它现在也有放进去的好，那比较著名的运用啦，就是我们现在目前看到这两个模型第一个模型呢，它主要是运用在图像分类任务里面，它常用于大规模的图像的资料集上面的这个分类。所以像这个前面讲的那个 NNST 或者是我们这个后面会讲的这个 C810 基本上都可以使用这个模型来下去做进行。那另外一个模型呢，因为它上面是写 mobile 嘛所以呢它是专门针对什么东西？针对这个行动设备跟嵌入式的系统进行轻量级的深度学习应用模型那对于物体的检测呢还有这个即时图像的分类运用，基本上它可以在这个行动设备跟嵌入式系统上面来去做这件事情好。那在语音识别上面我们看一下这个 TensorFlow 它基本上也可以用在语音识别上面。那它基本上它的重点就是把语音转文字就是这个 speech to text 的运用那当然它比较新的部分就是它能去做到 text to speech 那其实让机器去发出这个人声这个研究基本上也是发展了非常长的一段时间那我们之前都知道说，如果说是有机器发出来的这人的声音的话，基本上机械音会非常重。那为什么机械音会非常重这个基本上它里面有非常多细节包含说这个有关声音取样的问题。当然对于现在来讲，这个声音取样的技术已经非常好了好，那另外一个问题是，其实它那个声音呢，它的那个波形打出来的时候，它不是一个很漂亮的波形它跟我们的声纹会有点不太一样。好，那个缺失的部分怎么办现在目前缺失的部分呢，就直接有这个深度学习的这个框架或者它的这个模型直接帮你去掉的部分帮你把它补起来。所以你现在听到的有关这个 text to speech 的这个语音的话，它通常都比较接近人声听起来就是机械感没那么重它听起来就比较自然那这个是语音识别啦，语音识别的话，像它目前的这个语音助手或者是这个语音搜寻基本上就已经采用这个 TensorFlow 的技术了好，
然后再来是自然语言的处理哦。自然语言指的是在 NLP 的这个领域里面的啊，这 TensorFlow 它被用于建构语言的模型啊，它可以去做情感分析的，做机器翻译等等哦。那对于现在的自然语言的这个处理啊，像它应该是进到这个 GPT 哈，然后透过这个 GPT 呢来自动去产生一些这个文字内容哈，这个部分基本上也是算是自然语言处理的一部分哈。好，然后再来就是强化学习啊，那强化学习呢，像这个它比较知名的模型啊，就我们是这个 BERT 啊跟 GPT 啊，基本上它也是透过这个 TensorFlow 下去做实现的啊。不过我们这边啊，这个强化学习放在这边有点奇怪啊，因为我们一般来讲，在 TensorFlow 里面去做学习的话，基本上分3种哦，一个叫做监督式学习，一个叫做无监督式学习，好，另外一个就是叫强化学习。这3个学习方式啊，它的这个功能运用目的呢，都稍微有点不太一样哦。我们后面呢，如果有提到的话，我们再来详细去解释这3个差在什么地方哈。好，那 TensorFlow 的这个强化学习的这个实现啊，基本上就是靠这个什么 DQN 啊，或者是这个 PPO 哦。那这些运用啊，基本上涵盖了有关这自动化控制啦，或是一些游戏 AI 啦，或是机器人等领域哦，都在应该说了 TensorFlow 基本上几乎都把我们想得到的可以用的这个应用，你也全部都 cover 到了哦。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哦，这个 TensorFlow 的特色啦哦，这里面我们列几个，就是第一个是灵活性哦、可拓展性哦、跨平台资源以及视觉化工具。我们先看一下灵活性指的是什么东西啊？灵活性呢，它提供多种 API 啊，它从低阶 API 到高阶 API 哦。其实我原本遇到的这个 TensorFlow 1.0，它就是只是给低阶 API 啊，就是它的这个深度学习的这个任务哦，怎么样去呼叫 API 低阶的 API 去做某件事情，这个对我们这个不是非常了解底层的这个开发者哦，在学习上的学习起点是非常高的哦。那高阶的 API 啊，基本上啊，就是像我们这个 Keras， 它就属于这个高阶的 API， 你可以直接用你知道的这个神经网络的这个建构方式，直接去把这个 TensorFlow 的模型啊，把它建构起来哦。好，那开发人员也可以根据你的需求去使用合适的 API 来去体现出它的灵活性啊。好，那可拓展性呢，指的是说 TensorFlow 它被设计可以用于分散式计算，它可以在多个 GPU 以及 TPU 上面进行这个运算。GPU 指的是什么 ？GPU 就是我们的显示卡啦，就是 Graphic 的这个 PU 好。那 TPU 指的是 Tensor 啊，就是它张量的处理器。好，那这张量处理器呢是 Google 专门为它的这个 TensorFlow 所设计的专用处理器啊。所以呢，在某些情况下，如果你需要的运算的那个资料量非常大啊，你需要的更多的记忆体的话，在某些情况下，你如果使用 TPU 的话，效果可能会更好哦。不过我们现在目前在实际上的运用，基本上 GPU 就已经足够应付我们现在大部分的这个运用需求了。目前切换到 TPU 上面呢是没有感觉出特别的差异啦哈。好，所以我们目前都还是直接使用 GPU 哦。好，那它可以使模型训练呢有更好的效率及效能哦。好，那跨平台资源呢 ，TensorFlow 它支援不同的计算平台哦，像是什么你使用 CPU 啦、GPU 啊、TPU 等哦，针对不同的执行环境啊。那 TensorFlow 它本身也可以在行动载具以及在网页浏览器上面去做执行。所以呢，假设你设计好一个模型，使用 TensorFlow 训练好之后呢，你可以把它放在不同的地方下去做运用。例如说像在这个行动载具上面哦，它就可以直接去跑你的 TensorFlow， 或者说你可以在网页浏览器上面直接去跑你的 TensorFlow。好，那视觉化工具啊，其实我们在这个 TensorFlow 里面去做这个模型训练的时候，通常我们会想要去了解说，那像目前训练状况到底好不好？像我们这个前面所做的这个案例的是，我们透过它每次这个计算它的准确率来看它效果好不好。那在 TensorFlow 这个地方呢，基本上你也可以透过它每次在做训练过程中，它去吐出一个这个数值，然后你可以把这个数值呢绘制成一张表来下去做查看。那这件事情呢，在近期基本上它已经推出的视觉化工具叫做 Tensor 的仪表板你透过这个仪表板呢，你就可以透过这个视觉化模型的训练跟效能工具呢，它可以让这个开发者可以更好的去理解这个它设计出来这个神经网络的模型到底发生了什么样的事情因为我们如果之前自己去做设计的话，我们就只能针对它的结果下去看看它表现到底好不好。如果说你用的是仪表板的话，它可以根据你设计的每一层去观察每一层到底发生了什么样的状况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TensorFlow 这个框架里面呢，有几样东西要下去做介绍啦，就是计算图、张量、损失函数、最佳化函数及资料集来，我们一项一项看来。计算图指的是什么？计算图呢，基本上就是我们设计出来的那个类神经网络的那一张图那一张图呢，基本上它有一个名称叫做
有向的无环图啊。什么叫有向？就是说它是具有方向性的啊，像是我们在类神经网络里面呢，输入端的资料往哪边流哦，往这个输出端流啊，它就是一个有向的有向的。如果你里面加了好几个隐藏层的话，假设你加2个隐藏层，输入端进去之后呢，先进隐藏层，隐藏层第一层进去之后呢，再进第二层，第二层进去完之后呢，再进到我们的输出啊，这结果就出来了。那什么叫做无环图？就是说它那个结果输出的结果不会再回到前面去哦。你如果回到前面去了，就是有向环图了哈，就是有向环图了哈。因为它是没有回到前面去，所以它是一个有方向性的无环图。好，那我们在这边呢是把它叫做这个就是它的计算图，计算的这个 graph 哈。好，那计算图呢，它就是有一个节点或者是你可以把它表示说它是一个运算操作了，以及它的边的值是什么？就是那条权重，就是那条线。它这边的写法叫做节点之间的资料流。那我们这边就是那个节点它上面的那个数值会乘上它的边乘上它的边就是它的那个权重，然后流向它下一个节点流向它下一个节点。好，那这里资料啦，指的就是说我们的 input 的资料进去之后呢，它所流过的每一个东西基本上就是资料流，就是资料流。好，那张量是什么？张量呢是在 Tensor 里面的这个特殊的单位也是它最基本的这个资料单元就是它的资料形态。我们像目前的资料形态呢，像我们在 Python 里面看到的有这种数字的形态啦、文字的形态啦，或者布林子的形态。好，在这里面呢，它有个形态就叫张量。好，那比较简单去介绍张量到底是什么，就是一个多维的阵列多维的。因为一般我们在处理阵列的话，可能是一维阵列或二维阵列，了不起3维阵列那在张量里面呢，基本上就是一个多维阵列让你的资料可以摆在里面让它下去做处理。好。那张量呢，它可以用来表达各种形式的资料啦，图片啊、声音啊、文字内容，基本上你都可以放在张量里面。图片比较好理解啦，如果说你是一个灰阶图的话那它就是一维的，张量里面就是一维资料如果你是 RGB 的话 ，RGB 的这个图像的话，它基本上呢张量里面就会把 RGB 放进去。好，那如果你是里面还有一张透明图RGBA 的话，那你的张量就是至少会来到4维 RGBA， 一次就放在你这个张量里面。好，那张量的话，它是由形状资料形态跟资料内容所构成的。这个写法可能不是那么容易理解所以我们上面有写括号。那个形状指的就是你张量的维度。好，例如说你的图片 RGB 3维的话，它形状的话就是3形状就是3那资料形态的话，资料形态也分它非常多种，不过我们最常使用的话，通常一定会用浮点数。为什么？因为我在前面讲过资料会把它压到0到1之间嘛，所以一定是浮点数了，一定是浮点数。那这个资料内容呢，就是你存放在张量里面的数值。这个数值呢，它通常会跟权重下去做相乘，相乘完之后呢，它的这个资料就移到下一个资料内容下去做储存。好，那损失函数损失函数我们在前面有讲过了，就是用来衡量这个模型到底好不好它怎么样知道它好不好就是看它预测的结果跟实际结果之间的差异了那这个 TensorFlow 呢它已经准备好一些常用的损失函数，像我们之前使用的损失函数，我们要先知道它的这个公式到底要怎么样下去做计算，然后我们再把这个公式呢转换成程式码在 TensorFlow 里面呢，它就已经帮你准备好，它方法已经帮你准备好了。你开发者不需要再自行设计，你只要把那个方法写在你的那个名称里面，它就知道你打算使用这个方法。例如说，像我们之前使用 NSE 嘛，你只要把 NSE 写进去，然后它就知道说，你这个 TensorFlow 要采用的损失函数就是 NSE 你不需要再额外去设计它的那 NSE 的这个函数了好，那最佳化方法、最佳化函数的话也是一样最佳化函数呢，它是用来更新模型的权重但有一些地方你会看到讲法就是说更新模型的参数。好，那它的目的呢，就是使这个模型的损失的函数的值呢越来越小就透过这个最佳化方法去修正它权重，然后呢去减少预测跟实际结果之间的差异这是最佳化函数它在做的事情。好，那最后一个呢其实跟我们 TensorFlow 它里面的这个框架比较没有什么关系啦不过呢，在初学者里面一定会拿它来用就叫资料集因为呢，我们有一些常用的这个经典的资料集，在 TensorFlow API 里面已经帮你准备好了。好，所以呢，如果说像我们这个后面要使用这个 NNIST 啦，或者使用这个 CIFAR10基本上我们可以先去看一下 TensorFlow 里面的 dataset 是不是已经帮你准备好了？因为它帮你准备的话，所谓的准备是指说，它会帮你先把这个资料集载下来，并且帮你放在这个 training data 跟 test data， 然后 training data 跟 test data 又帮你准备好 x training 跟 y training 资料都帮你准备好如果没有怎么办呢？没有如果没有的话，基本上这些都还是得自己来啦。好，那我们这个单元呢就先讲到这个地方。